收看理财达人秀最长命的教学单元存股底 bug， 大家知道有多长命吗？长命到我们已经可以把之前做过的实验性议题拿来验证，也不能说是实验性议题哦。我们在2019年超级酒吧，古鱼呢有一集分享了他如何帮女儿从小存股哦。那一集女儿是9岁，9岁。那呢，预计呢，在他大学毕业的时候，古鱼被他存的那些股票产生的股利，一年是24万，也等于是他大学毕业先不用找工作，一个月就有2万块钱。的股利收入哦，赢在起跑点。好哇，匆匆过去，现在已经4年多了。当年9岁的女儿，现在已经是国中生了。到底这4年来的实验做得如何呢？然后呢，她现在要不要改变呢？有没有更新的做法提供给各位，如果是父母的朋友们做参考。因为小朋友只要一出生哦，你就可以帮他开证券户，实施你们的存股计划了，而且存在小孩户头比你自己存更有效。好，这边的话，时间过这么久，没有错。对，如果大家去翻过去的影片，就会发现一件事，对，赵华还是一样的美丽动人。好，对对对，古鱼长大了。没有没有没有，还是跟以前一模一样啊！你不要乱说话。你看我今天特地穿黑色的衣服来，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要验证4年前的东西。不是不是，我们今天是为了要显瘦，显瘦很重要。就是、感觉跟4年前的瘦度差不多。对对对对对，没有错没有错。强烈请大家把那一集找出来看一下。干嘛这样？干嘛这样？你现在还在帮小美人鱼存股吗？有啊。我们现在的话一样是每年只要领到压岁钱之后，大概在。开市的第一个礼拜，对，我们就帮他存在他的股票市场的账户里面去。对，但是有一个地方不太一样。先自首咯，怎么不一样？就是我们标的物不一样。标的物怎么可以乱改？我们在存股呢。可是赵华，那个4年前跟4年后，那个压力不一样啦。为什么？我们不是应该越存越有钱吗？对，可是标的物也变贵了呀。我们在4年前存0050的时候，我们只要帮他贴一点就好了啊。我真的很希望你女儿可以看你耶，因为她就会知道爸爸已经在偷工减料了。你不要用偷工减料来形容好不好？我们只是帮他换成另外一个更有 potential 的一个标的物上面。好，等一下来聊你做了什么事好不好？好 OK， 那当然我们在这一集里面的话呢，我们希望可以帮这些父母心中的疑惑啊，再帮他做更进一步的一个解释。其实我觉得换句话想，如果是一直无法执行自己的存股计划，你也可以假装，开一个户头，对，假装他是你的儿女，对，假装你在帮他存股，对，没有错，搞不好比较好，对，没有错，对，是真的比较好、对，因为你知道吗？我们2019年那一集播出之后啊，对。我收到多少的回馈啊，多少的父母觉得哇要效法你，不是，是他们做了之后的话，他才发现他过去那几年到底在干嘛呀。因为你知道吗，当他把呢小孩子的压岁钱存进去之后，他们买了什么？他们大部分就是也是大概买0050嘛，对啊，那买了之后的话呢，就因为不是他自己的，对，所以就乖乖存，就乖乖存，就放在那边，结果你知道每次行情上上下下起来之后，偶尔那个每年开市打开那个账户一看，内心都充满了苦恼嘛。为什么？为什么他的绩效比我还好啊？傻存，对不对？对，结果发现原来那个古鱼没有在骗人啊，那个傻傻的存呢，竟然比我每天在那边进进出出啊，绩效还来得更好。对，因为他小孩比他会投胎嘛。对，第一个小孩投胎投得好，第二的话呢，小孩子用在投资身上的技巧也比较好，那个就真的是扎扎实实是在做长期投资了。是，事实上我们真的有些投资朋友就因为这个样子去改变他投资的一个心态。也是功德一件，对，帮小孩存出来后来知道，这真的比较容易赚到钱。对，因为你毕竟要自己有感受过那个案例，才会相信人家讲的是真的，不然有时候这件事情好像不太合逻辑，对不对？那当然了，我们在帮小孩子做存股计划的时候啊，一句话，要帮小孩赢在起跑点上面，而且更重要的是什么？你知道吗？我们常常在讲说啊，我目前的状况不好，有可能是因为我没有富爸爸。对，对，一句话讲完了，结束。
但是、我没有富爸爸没有关系、但是呢，我可以当我小孩的富爸爸呀。我为什么这么累？我没有富爸爸，我还要当别人的富爸爸，不录了，不录了。不是、你自己不好没关系嘛，不可以苦下一代啊。我们要帮下一代呢创造更好的一个环境嘛。好啦，反正大家存一存哈，等到小孩22岁，你还是可以把它拿回来，没关系。对，没有错。而且你知道为什么一定要做？还没有错嘞。当然了，而且你看哦。这件事情呢，你可以给小孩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转捩点。怎么说？你知道为什么吗？你如果小时候就帮小孩子做存股的话呢、他在人生最重要的一个转捩点，大学毕业，对，哦，他会站在一个十字路口，是，到底呢，我是马上就背了一笔贷款，对，还是呢，我马上呢有一笔钱，对，可以来做一些不同的选择。哎呦，而这是很重要，人生有选择，有选择非常重要。那你看，你如果一开始呢、就背了一个学贷，那你的工作上的选择就局限啦，对，对不对？然后呢，你一些工作地啊，一些有的没有的，比如说你要是追逐梦想，可是你发现我这个梦想啊。跑不快啊，因为我身上背了个60万的负债在身上的时候，你怎么跑得快啊？对不对？可是呢，你如果是帮他存股的话呢，大学毕业的时候，你小孩后面背的是什么？不是60公斤的石头、可能是呢100万的燃料哦，背在身上了，嘣就飞出去了。哎呦，是不是很棒？真的，就像以前我只能选择你，你只能选择我。是，现在你也到处走，我也到处找来宾。好，我们都有选择。对，没有错，有选择是很重要的，有底气很重要。对，那当然了，我们在思考这个问题的时候，很多人在想说，那我要怎么帮小孩子存呢？对，其实呢，很多人都在讲说，老师，那我每个月帮他存好不好？不好，你知道为什么吗？为什么不好？为什么每个月帮他存为什么不好？因为呢，他会削掉你投资的能量啊！我跟你讲，这就是以前讲的，例如买保险，你不要帮小孩买到你都没有钱。对，没有错。你要先顾好你自己。对，没有错。然后再来培养小朋友。对，没有错。而且呢，你在帮小孩子每个月存股的时候啊，比如说你每个月帮他存3000好了，我们讲的比较实际一点的，你会不会觉得说，我可能每个月存6000，但是我帮小孩子存3000，对，这样子的话呢，我投资的力道就减小了。那你会不会在存的过程里面就开始在有一些其他的想法跑出来？我觉得可以先想想，那3000也还是我的目前，那对，心情就好多了。对，但是小孩子长大之后，他会问你说：“爸爸，那我户头里面的钱呢？”我要检查一下，哎呦，这个压力就来了，压力就来了。好，所以呢，我们才会跟投资朋友做一个。快速的结论是，你要帮小孩子存股最好的是什么？压岁钱。好，首先第一个，这是呢你原本预计就是要给他的，然后第二个的话呢，对你来讲这是一个额外的钱，通常我们在讲说、哪有压岁钱也是我给人家，人家给我们啊。啊，对啊，可是呢你预计全部都要给小孩了嘛，就是在那个时间点给他嘛，所以呢你不会把它当成是说这是我生活上必要的钱，是，我会把它当成说这是一笔闲钱。哎呦，啊，有没有？我们以前不是在讲说嘛，投资最重要的就是要拿闲钱投资，是，这笔钱越闲，你的成功率越高。等于说这笔钱有点像是必要性的支出，除非你都没有社交、没有朋友、没有家人。对对对对对。哦，那你就把这笔钱的话呢，就把它存起来就好了嘛，就帮他存起来。而且你看哦，假设呢，你每年呢可以帮他投20000，然后呢，你放在一个年复合报酬率8%的一个产品上面。经过20年的时间啊，差不多嘛，大学快毕业了嘛，这笔钱可以变多少呢？大概97万左右。哎呦，哦，就97万左右喽，就接近一个100万的一个水准喽。其实我们现在常讲说啊，第一桶金，对，100万。那你要怎么帮小孩子累积一桶金出来呢？很简单了，就现在就帮他存压岁钱，然后呢，存在8%的标的物上面。他大学毕业的时候，这桶金就直接交给他了，方便省事。好，好不好？这里面有两个 bug。第一个是现在是国历的7月，那压岁钱你肯定是把4年前的手板拿出来重复利用。没有没有，这是新的，这是新的。第二点，8%，贪心。像美债都只有4%、5% 了，谁叫你买债券啊？对不对？而且呢，债券这种东西啊，以前我们讲债券啊，那个是个死亡的话题啊。现在热了啊，现在热了。可是整体上面来讲哦，其实债券的报酬率并没有很高。那你刚刚会讲说啊，
那个 8% 的报酬率，你是不是唬烂啊？去哪找 8% 的一个东西？20年哎，20年喽，8% 喽，有啊，就0050哦。我看我2019年就跟你讲了。哦，那是因为这两年那个0050有喷出的机会啊，万八啊。哪有？它从以前到现在，你看啊，下去上来，下去上，我还特地画成这种阶梯图，有没有？你就可以发现呢，哎，在整个存的过程里面，它的价值就是越来越高，有上有下，有上有下。整个累积起来的话，它年化报酬就是8.26%，从发行到现在，对，没有错。所以呢，你去买这样子的一个产品的话，你就可以预期到说，哦，我每年有机会呢，可以创造大概年化报酬率8%这样子的一个水准，你就可以去达成我刚刚帮你讲的那个目标啦。可是呢，在这个过程里面啊，投资朋友会问另外一个问题啊，我到底要帮他存多久？存到我想把它拿来自己用的时候，不是拿来给小孩的时候啦，好不好？那当然就可能，例如说，我觉得啦，哈，你可以是他念大学的时候当大学的学费，也可以大学毕业后，就像你讲的，他知道有一个存款，他比较放心去求职。对，没有错，对对对。所以呢，我们在这边的话呢，我们就会跟那个各位爸爸妈妈讲一件事情啊，这种帮小孩子存股啊，大概就是两个导向。一个的话呢是目标金额的导向，是你希望帮他累积到多少钱，好，这一个。那另外一个的话就刚刚赵华讲的哦，时间到期的导向，比如说呢，18岁，给他当大学的学费，对，或者是说呢，大学毕业，如果你22岁毕业，我就22岁给你，你如果能继续念上去呢，我就24岁给你，哎呦，你如果再继续给我念下去的话呢，我就28岁给你，对不对？自己想办法吧，听了就累，对啊，没有啊，这个这时候就看小孩子自己的想法了，你知道吗？你忍心让你的爸妈22岁以后还在付这笔钱吗？是不是？是不是？对不对？就要自己去想办法了。不过呢，我们这边的话呢，主要是针对在帮小孩子存股的过程里面，很多爸爸妈妈常常会有的疑问，来做一个解答。好，基本上就是用这两个方式来决定你要帮小孩子存多久。好，到目前为止选0050一样啊，你4年前也是选0050，到目前为止你都还在拿以前的手板来上今天的节目。你知道为什么吗？为什么？因为这是经典啊。经典啊，没有错。什么叫做经典呢？就是呢，我4年前讲，4年后讲，说不定我们在晚在2027年，2027年同样的手板数字改一下，不，我会换一下那个内容，好不好？换一下内容，你会发现我还是在讲相同的东西，因为这就是经典，好吗？那当然我们在帮小孩子存的过程里面呢，除了关注经典之外，我们还是要很认真的来跟各位爸爸妈妈讨论一个话题，好好，就是，正经起来，刚刚都不正经。对，我们一直都很正经。投资的标的物真的很重要啦，是，好不好？你看哦，你如果帮小孩子放在定存，其实真的很多爸爸妈妈是做这个选择。对，我就帮你放在银行定存，定存起来，零风险啊。我跟你讲啊，做定存还算认真的啊，你有没有遇过不认真的？怎样？他帮小孩子做活存啊。那因为他就把它当自己的嘛，随时可以用啊。对对对，他就把它当成没有真的在存，没有真的在存的哦，所以有定存还算认真的哦。你看，你看，假设呢，你假设有100万做这件事情好了，你看经过20年之后，他了不起也是到137万了，其实增幅有限呐。可是呢，你如果是一个认真积极的像我，是，好不好？我帮小孩子买这种指数型的 ETF 产品，8.3%的年化报酬率，你看哦。20年之后，假设我一开始就给他放100万的话，他最后可以成长成493万，你说棒不棒？超棒的啦，对不对？当然，如果再加上这个爸爸睿智的智慧，是我帮他选个股投资的话，有没有？这个股投资可大可小，但是呢，在台股市场里面的话，大概你要做到13%到15%的话呢，这个机会都还蛮大的，那你看哦，如果是15%的话呢，哇！这个100万啊，哎呀，1637万了，我根本就是帮他准备了一栋房子嘛，对不对？这太可遇不可求了，我必须讲，虎年已经过了，不可以在这边
虎差哈啊，没有没有，对这个你不太可能每年保持啊，对不对？台股多头空头会交错啊，多啊，所以你卖掉的时间点也很重要啊，哎、对不对？那、哎啊、你如果卖在空头时期，当然报酬率不好啊。那、啊、你如果卖在多头时期，当然报酬率好啊，报酬率不就是这样计算的嘛？所以我们这边讲的是什么？我们讲的是它在一个长天期统计之后的一个结果啦。是。可是你实际上在投资市场的时候，虽然有时候我们会讲说，这个不要做择时投资。对。可是呢，有时候真的是也是没办法，你择时的话呢，会影响到你最后报酬率的一个结果啦。是。哦，所以呢，我们在这边的话呢，就帮各位做一个非常快速的一个结论了。好，你如果是定存的部分，其实我跟你讲了，不要做这件事情啊，因为这个只是方便、哦、方便、啊。那你真正要做的是什么？哦、比如说呢，你做指数型的投资，你最少要做到这个，对不对？对，你最少要做到这个。哦、那你可以买什么呢？比如说像、我们在四年前讲了、哦、你可以做这个0050的投资、嗯。那或者是说呢？后来爸爸帮他换的，我们换了00850，说出来了吧？干嘛？说出来了吧？啊、太贵了、啊，0050一张十几万，你就不肯帮他存了？啊，很贵啊，哦，真的很贵嘛？好，那一般的听众、观众朋友可能也会同样的疑问。嗯、假设我也是选了某一档标的，但是它的净值一直累积，以后越来越贵，压岁钱根本不够付、嗯。对，没有错。我要买零股比较好呢，还是我就换标的？其实你可以考虑换标的、哦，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我们坦白讲一件事情、喔、其实大部分人在做投资的时候，都是以整张当成是他投资的一个选择。好，所以呢，如果说你今天遇到这个我以前选择的标的物，它的净值累积上来之后，你发现呢你要去补的这个金额太高了，好，那你在这个时候你可以选什么？你可以选择同性质但是呢净值比较低的产品，因为为什么？你只要同性质的话，就代表它也是跟着整体市场这样在波动。可是呢，因为它是比较最近这几年发行的关系，所以呢它的净值呢就会比较便宜。是，比如说你看像0050，它这个从2003年就发行了，它到现在的话呢，净值已经累积到接近快130块，所以这个价格已经很高了。对，哦，那像我们现在的话，帮小美人鱼存的哦，00850，它大概也累积了一段时间，现在已经接近33、35块左右了、嗯。那有人也会觉得很贵啊，那没关系。我们还有解方 好不好？我们真的要叫美人鱼仔细看了，你爸要帮你换别的了。哎哎哎，我们现在还没有换，你不要这个样子，不要这个样子哈。比如说呢，像最近这几年很夯的那个低碳策略的市值型产品啊，00922或00923新发的，对不对？那这个目前价格的部分大概在15块 ，OK， 你就可以去做一个考虑。那当然，这个是基本上你要做到的。是，更进阶的是什么？直接帮他挑个股，好不好、嗯哦？记得要挑什么？以前我们节目上都有教，挑那个有 ROE 的，挑那个配息次数稳健的，稳定的、哦、连续配发，或是呢一些呢其他一些财务的辅助指标、嗯哦，都还不错的，是、哦，那你可以把你的资金呢分配到这些个股上面，你就可以有机会呢帮他创造出最好的一个报酬表现来了。好。好、哦，那当然我们在这边的话呢，就来帮各位讲哦，为什么我们在做。小孩子存股的时候，一定要越早开始越好。是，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哦，投资是什么？滚雪球的游戏。是、哦。那今天要滚雪球的话呢，它有几个成功的要素。第一个，你要有足够的雪、嗯。第二个的话呢，你要够长的坡、嗯。第三的话呢，你要够湿的雪。我们把它换成财务的语言来讲的话，就是说，第一个本金、年化报酬率跟足够的时间。足够的时间。对、嗯，那通常啊，这个。投资的本金你可以自己决定、嗯哦、你要投多或是投少，然后年化报酬率的部分呢是根据你选择的标的物而有所不同，可是呢有一个东西是你没有办法决定的。什么东西？时间。哎呦哦，比如说你看啦、啊、我们现在这个年龄你还能够投资的时间还剩下多少了？又少四年啦。哎，对，又少四年了、啊、可是呢对小孩子来讲的话呢，他这个时间啊真的够长啊。 好不好？那既然很够长的话呢，很多人就会问说，老师，那我什么时候要帮小孩子开始做存股呢、嗯、来，我跟你讲、嗯、六个字，现在立刻马上 right now 做就对了，没有错 right now、嗯、
立刻做就对了，立刻不要想太多。Coming soon， 对 ，coming soon 哈。所以呢，这个就是呢，如果针对小孩子存股的部分，我会给你个建议，马上做，不要怀疑，立刻做下去就对了啦，好不好？好，再讲下去，大家说，这到底跟2019年你们做的专题有什么不一样？当然有不一样了，就是赶快来订阅我们的荣耀班哦。除了知道股鱼偷偷把0050换成00850之外，还告诉大家，00922、00923更便宜哦。在我们的荣耀班里面，股鱼还是要提醒大家，有很多的个股事实上也可以来执行帮小孩子存股的计划。即使现在台股涨高高，即使现在有很多的全资股位阶都大比以前高太多太多了，但还是有哟，还是有哟，请把订阅按下去，订阅我们的荣耀班。